家好，我是傻玲啊，大家都叫我傻玲。现在走进来的这位呢，是我的男朋友罗斯汀。偷偷跟你们讲一个秘密哦，其实我已经想跟他分手很久了，你们知道吗？他有暴力倾向呀！但是呢，你知道为什么我到现在还是死不跟他分手？因为他很有钱。你知道他那个钻石、蓝宝石总共有多少吗？哦，其实没有很多啦，大概就跟人体的细胞差不多多而已吧。我是觉得只有这样子啊。哦，宝贝啊，宝贝，你看看，我要去买一台法拉利啦！你今天工作就可以开它了。真的，谢谢你最好了。那我要先去工作喽，拜拜。拜拜。现在要挑几个新人来演我的新电影。你好。你是来面试的吗？对。哦，你的肌肉可不可以让我看一下？哦，可以。天哪，你的肌肉也是蛮大的。谢谢。不好意思，今天的面试就到这里，有需要会再请你们过来。谢谢，不好意思。斯汀，你帮我按摩哦，你还在装？你还装？你继续装啊！你说怎么了？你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吗？怎样？你还装？我告你家暴！告你狗啊！哎呦，莎琳啊，你想哪？斯汀，搞我怕！你哪里可以怕？因为你要跟我死去。怎么会这样？啊好，我一定甲迄个司令教死，唔是开车教死，是互伊个坏走去抓啦。你看你的莎琳哦，老人会看你看你的莎琳哦。让我们欢迎下一首歌，离开你的沙林，离开你的森林。大家好，我是招女的活动刘佳明，然后在你们左边的吉他手是招女的教学蔡宇杰，在你们右边的鼓手是招女的副测许愿玲。我们今天要带来一个是四支笔乐团的《离开你的森林》。看着你的小眼睛，好像看着我自己，走入你的小森林，身边都是做梦的经历。也许我应该回去，不该待在这荆棘原地。当我开始没声音，然后就突然变成你。变成你的小眼睛，变成看着我自己，走入你的小森林，怎么回事？我竟然很高兴，抛开了所有压力，走入新的小旅行，我在这边好心情。那我怎么能抛开所有的一切，从此消失不见？你在哪里？快点回来找我，让我变回我自己。
你。